迎回来，新闻大白话。紧接着我们来关注一下中俄现在连成了线。那因为看到了拉夫罗夫去拜访了习近平哦，你看看他们这一次当然是为着5月份的时候，普京要来访问中国大陆嘛。习近平就提到了，中方始终重视中俄发展，也愿与俄方密切的沟通，然后这个有战略多边合作协作的关系哦。那拉夫罗夫就讲说，现在俄罗斯对外的政策优先的方针呢，就是要巩固对华关系。换句话说，现在中俄之间这个关系已经是前所未有的密切，他们现在目前是一个战略伙伴的一个关系。那俄罗斯的外交部也提到了，中方期望普丁今年对于中国大陆进行国事访问。那这是现在全面筹备，也是今年俄罗斯普京对于中国这个国事访问，对于中国的国事访问最重要的一个阶段呐。所以现在双方都非常重视，因为他们是必须站在同一阵线，对面站的是这个日本跟美国因为你看到这个岸田文雄也是开始了他的这个访美之行。那另外我们看看。到底普京跟习近平的见面时间是什么呢？现在目前克宫那边讲说，还为时过早，因为5月份的事情嘛。依照现在目前中国大陆这种大国外交的一个方式他们其实都不太会提早太多公布讯息的，都是会保密到最后一刻你可能才知道说，现在这个普京要去中国大陆访问了。那现在两国持续在深化这个联盟关系，为了要对抗美国。那俄罗斯跟中国他们现在是共同反对美国主导世界秩序的这样的一个企图莫斯科也再次寻求促进跟北京方面的贸易，同时来找寻新的途径来绕过这个西方的制裁。那再来看一下这个美国跟日本现在站队在一起经济日报有一篇社论提到了，美国终于发现中国是很难啃的骨头因为中美贸易战制裁了这么多年，打了这么多年，现在感觉上面好像没有什么实质的斩获，华为照样没有被打倒呀。而且美国对于中国大陆进行全方位的这个打压意图还是没有减低，但是就是咬不下去这一根骨头，难啃的骨头现在打压的效果通常好像也都没有达到本来预期的这个效果。那岸田文雄这一次的访美他也是提到这是一个历史的转折点，因为地缘政治紧张的关系所以他这一次去到了美国，也希望能够借此来提升这个美国在这个世界上面的一个发话权。那所以他这一次去美国特别还苦练英文。我们看到日本的网民就发现，因为这次岸田搭机过去，人家想说是不是美国不太重视接机的人是谁呀？是伊曼纽，是不是这个美国驻日大使？而且还有这个一般的这个美国的官员前来接机，人家讲说这个国宾礼遇感觉好像有一点太低了，好像并不够不够礼遇所以感觉上面日本的网民有一点心碎，应该照理说应该是很盛大的一个迎接仪式那再来，日本的记者也提到了，岸田现在不断的在用就是演练的方式来撰写演讲稿的人是特别找了特别写这种美国总统的这种讲稿的人所以他们这一次特别要用全英文来进行，反复录音反复听希望能够有完美的这个演讲演出。那他这个日本的网民讲说，你有空去在那边练习英文你不如更关注一下日本国民的生活吧，你去那边巴结讨好，就有一种好像尹锡悦那种感受，所以日本人现在也不太买账。很多的日本民众现在反而是走出来站上街头，因为他们不太喜欢日本现在走向完全的这个跟美国绑在一起，完全的好像要绑上了这个战争的行列。我们来看一看日本民众上街游行抗议。好，我们看看这个日本的民众在4月9号的时候，他们举行这个集会游行那最主要就是他们反对说这个日本的政府不断在扩张军力，所以这是他们所不乐见的。还有日本的律师也觉得，现在战争难道离我们越来越近了吗？我们来听听。だから私は戦争が近づいたな、侵略戦争の開始が近づいたなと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す。これは絶対に私たち日本の国民が何があってもやってはいけないこと、許されないこと、過去の歴史を思い起こした時にですね、日本が絶対にやっていけないところに踏み込んだな、踏み込もうとしているなというふうに感じる、そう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す。
好，所以现在日本民众、日本律师越来越多人是不站在这个日本政府的立场了。但是你看看岸田其实蛮精的他这一次去到美国，他主要就是因为他们的这个新干线是不是可以运用在美国这里呢？因为美国这边要讨论的是他们的这个等于说新的高铁德州高铁计划要使用新干线的技术。那这个计划是要连接达拉斯跟休斯顿，大概是380公里成本大约是估计250亿到300亿美元。那还有呢，另一方面，日本也要跟中国大陆还有韩国进行领袖峰会所以你以为他站对美国了吗？未必在5月26、27号的时候，在南韩这里要举行3国的领袖峰会，所以感觉岸田现在是美日都不得美国跟中国都不得罪，好像两边都不耽误的一个情况。这个首先我们来请教一下永明姐，永明姐怎么看呢？对，日本跟韩国因为有这个2战历史还有韩战的历史背景，所以呢，他们跟美国在军事上面呢，确实本来就一直绑得很紧。那日本呢，可是他在2战的时候，他是一个战败国更何况大家不要忘记，日本是全世界唯一2个城市遭到原子弹荼毒的这样的一个历史，而且这个经验跟历史呢，还没有超过100年呢。就是整个那个核子弹的阴影其实还是普遍的活在很多日本人的心目中。那日本各位要想到，他在2战的时候，他是一个侵略者，所以那个战争可以说是日本主动发动的。可是现在日本陷入什么处境呢？我们因为在台湾，我们对于自己被变成美中博弈的棋子的处境，我们常常感到很无奈我们也很多人在以说，我们不可以变成像乌克兰一样，变成帮美国人打一个代理人的战争等等。台湾这个讨论很多，可是各位想想看，日本的处境，如果他真的莫名其妙被卷入这个战争，那对于日本来讲呢，更倒霉了。尤其当日本的政治人物说出什么台湾有事、日本有事的时候，我觉得日本的民众心里会不会滴血啊？他的代理人战争呢，不止帮美国代理，难道他还要帮台湾代理吗？就说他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可能从日本人的角度觉得说，哎呦，那这也太莫名其妙了。以前他们还曾经一度殖民过台湾呢，对不对？还有某些人觉得对台湾来讲，日本人还是宗主国呢，是不是？结果呢，你今天变成你莫名其妙，只因为台海的麻烦，台海的冲突两岸的危机，那连日本也要被迫卷入。那说实在的，日本人会甘愿吗？我觉得我们台湾的媒体当然整体这跟民进党有关，他很亲日，可他亲的日呢是亲日本比例为数并不是非常多的好战派，就是说那种比较右派的那种人士甚至可以说当时就是发动这个侵略战争的元凶的那批人。可是其实日本广大的民众呢，一定都觉得他们的倒霉感觉可能比台湾人更强，觉得这干我何事，对不对？我又没有去惹你，我们也没有要再去侵略中国，我们甚至对你台湾也没有任何的企图，我们只不过位置就摆在这个地方，结果莫名其妙你美中要对抗，然后台湾夹在中间，然后我们难道就要离战争越来越近吗？所以我相信这个岸田越努力跟美国绑在一起，日本民间的反弹，就像那位年长的律师讲的，离战争越来越近的感触呢，日本的民众会发出怒吼的。好紧接着我们来问一下严老师。第一个我觉得说，俄罗斯其实跟中国在历史上面的矛盾是非常的多即使在冷战时期，他们2个都是拥抱共产主义的，但是你看到50年代末期，大家就发现这2个这个共产的强权其实是很有矛盾的。那美国也在60年代看到了这样的一个前苏联跟这个中国之间的一个分裂，所以才会有美国见缝插针打中国牌那然后到所以讲起来，
其实俄罗斯跟中国之间过去领土也好，过去这些这个在这个我们讲说在共产世界竞争领导地位因为中国觉得，特别是毛泽东觉得他是在这个意识形态上面，他可能比这个斯大林或者是赫鲁雪夫更要有传承马列的传承。他觉得他的这个对于这个共产思想的这个程度是高于他们的，所以其实他们是有很多矛盾的。结果，美国在80年代的时候，70年代末期，就是透过尼克森访问，然后建交之后。这个关系改善了，那好像把俄国跟中国稍微拉开了，结果没想到现在你又把他们送作堆，我觉得这个美国的不智就是说明明这两个是有矛盾的，为什么会被你送作堆，变成现在说要变成是好像是铁杆兄弟一样？那我觉得这是美国自己外交处理一个蛮大的问题。那至于岸田文雄我想也是一样就是他自己日本在70年代的时候，我们常常。那个时候学国际关系，后来学到他们70年代常常讲一个英文字叫 equal distance 就是等距外交，就是他们跟俄罗斯也要等距，跟中国跟美国3个是等距的。对，结果现在变成是一面倒向美国。那我觉得一面倒向美国的问题是，就是说今天这样子倒向美国，美国是不是真的就好像对你日本特别好？那我们也看到之前川普的时代。这个钢铝的关税照样弄，后来都先放了韩国，还没有放日本。那我觉得日本真的是，然后现在你看日元被打成这个样子就是这么低的，日本的经济也不是很好。所以你只要是过去只要有挑战过美国的霸权，日本只是在经济上面挑战它，就被它打成现在这个样子那我想。中国一定看在眼里，绝对不会重蹈日本的覆辙。所以今天为什么中国会在各种这种场域要跟美国竞争，就绝对不退让，就是因为你只要一退让，就有可能像日本一样，那个是日本签了广岛协议，然后后来我们看到日本就是跟着美国这样子走下来，其实对我们来讲就是以前很熟悉日本的人觉得日本是非常有前景的国家，就现在看起来好像跟我们差不多了，我觉得这是难以想象的。好，来请教舰长。我们很难想象也就是南韩的总统尹锡悦到美国去唱什么？唱美国派。那现在，日本的首相岸田文雄，他现在要到美国国会去演讲，本来他应该要有国家元首的一个高度，他应该用日文讲。那你说用日文讲要翻译很慢现在有字幕吗？你可以旁边打个字幕，直接用英文打。AI 完全同步翻译他们还有那个各种国文的那个耳机的，立刻可以转换的对，在科技毫无问题。所以他们这表现的是什么？表现的就是互从，他们已经不是国与国了，就是大哥跟小弟的关系。那如果每一个跟美国交往的国家最后都要被这样挤压的话，会因为地缘政治的关系，然后变成一个棋子的话，那谁愿意跟美国站在一起呢？那当然，我们看到，当然从2022年开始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开始有上不封顶的这种交往，不就是美国挤成这个样子的吗？而且从俄乌战争开始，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美国运用它所有的国家工具，然后甚至因为它国内的经济，它调高了那个利率，然后而且用 SWIFT 让俄罗斯它要输出石油，产生各种的问题那现在大家都慢慢的改成本币交易，也就是本国的货币交易，这个是谁造成的？是中国大陆造成的吗？不，就是美国自己作死自己。然后我们来看，现在有多少国家愿意跟中国站在一起？我们这样看如果我们讲比较简单的金砖国家，它在2022年的时候其实只有4国，巴西、俄罗斯、印度、中国只有4国。然后到了2011年之后，南非加入。在去年的8月24号开了峰会之后，现在又有5国要加入，一共10国。这个
大家都要跟中国站在一起，而且不止如此啊。我们来看也是去年10月份举办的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一共有24个国家的元首来参加，当然不一定是那个总统啦，也可能由副总统来参加。也就是说，大家都愿意跟中国大陆交朋友。那对于美国来讲，大家是有戒心的。至于日本，我们要请日本想清楚一件事情：从1931年的918事变开始，你就开始自己找难看，结果挨了刚刚副市长讲的2颗原子弹。如果这一次再来，我相信按照中国大陆现在一般网民的态度来讲，以直抱怨就好，没有什么当年1945年的以德报怨了，所以不要自己找难看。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现在全球都在关注说伊朗跟以色列因为感觉起来好像已经在倒数阶段了，是不是就快要发动攻击了呢？以色列现在估计伊朗大概会在4月12，也就是穆斯林开斋节假期4月12结束之后会做出回应所以现在他们也在积极做一些这个备战的相关动作。那以方认为伊朗攻击可能会针对军事或是战略资产，而不是民用场所。讲这句话我真的是忍不住觉得以色列还觉得别人会针对这个攻击，但是他攻击别人也没有只针对这里就是有点矛盾。再来我们看一下这个4月6号的时候，黎巴嫩真主党击落了以色列的无人机，那伊朗的大批的军车还有装载各式武器都进入到了叙利亚，其中包含了车载移动式的弹道导弹发射车。4月7号的时候，以色列凌晨就空袭了黎巴嫩的这个东部的贝卡谷那他们就扬言说要对黎巴嫩的边境备战完成，所以就马上予以反击了嘛。那再来看一下这个4月8号的时候，以色列的东北部戈兰高地遭到叙利亚的火箭弹击中，马上4月9号以色列就反击袭击了叙利亚这个马哈贾地区的军事基地，所以双方你来我往的那以色列现在它的战舰版的铁穹系统 C-Dome 也首次完成了实战的这个拦截任务。我们直接来看看画面。根据路透社他们的报道以色列的国防军在9号的时候证实，他们搭载 C-Dome 的防空能力的萨尔6型巡逻舰，在南部地区的这个城市呢埃拉特成功拦截住了从红海方向迫近的当地的一个无人机这也是这个系统首次在实战当中来执行任务，所以他们也释放出这个画面，感觉上面也是告诉外界说我们都已经有一些演练跟备战了，就已经做好了相对应的一些周全的准备。那再来看看土耳其现在也对于以色列实施贸易限制，算是一个制裁吧。他们说要直到加萨停火为止。他们在4月9号的时候宣布说，以色列实施广泛的贸易限制那包含了54项的类别，还有钢铁、水泥、航空的燃料以及化学肥料都将会停止这个贸易贩售。那拜登甚至也对这个纳坦雅胡喊了重话他说我认为他就是指纳坦雅胡所作所为是一场错误，我不认同他的作为他是在这个环球电视台专访当中的时候提到的。那他还补充，我的呼吁就是由以色列喊出停火，允许所有的食物跟医药在接下来6到8个星期来进入这个加萨地区。这个也算是拜登到目前为止对纳坦雅胡做最严厉的批评了。但是纳坦雅胡好像没有要喊卡他不太甩拜登他说没有任何的力量能够阻止以色列的以军进入到拉法他说他们一定会在那边消灭所有的哈马斯所以他没有要踩刹车的。布林肯也要赶快来帮忙喊卡现在赶紧的美以要进行这个
会商，希望说能够在攻击拉法之前能够进行一些商谈，赶紧踩刹车啊。那再来这个纳坦雅胡现在感觉坚持进攻拉法，美国的官员讲说他可能只是因为虚张声势因为他的这个政治地位已经日渐脆弱了，所以必须要狠话喊在前头。那《华尔街日报》也有特别报道。接下来以色列的一切将在6个月内改写，因为过去呢，它好像是前景光明，到现在举世遗弃现在必须得要这个改写这样子的格局。眼看着这个以色列接近沙烏地，快要达成和平协议了，可是呢，现在整个中东的格局已经改写，那包含了以色列对于这个加萨进行了猛烈的入侵，在世界上大多数人的眼中，以色列已经从受害者变成了侵略者，甚至比起哈马斯造成的这样的1200人死亡的袭击更加严重。但是问题是，美国你真的是会放下以色列吗？美国还是给予以色列最多的帮助光是你看这样的一个战争到目前为止，他已经给予以色列的这个资助大概是400多亿美元，相对于这个乌克兰等一下，在这边乌克兰才400多亿美元，然后这个给予以色列的这个资助其实是比乌克兰多2倍之多，所以感觉上面美国还是对于以色列的这个提供跟援助是更多于其他的，包含乌克兰国家。那我们首先来问一下永平姐，以色列跟美国的关系这个不用赘言因为我们已经讲过太多次了，因为犹太人是美国2大政党的主要金主所以他跟我们甚至可以这样说了正因为犹太人呢，他们的捐款行为某种程度控制了美国的政治，所以也使得以色列呢能够很奇迹性的建国成功。那所以建国成功了以后呢，美国跟以色列呢就一直形成有一点就是以色列的这个永续长存呢，好像就变成是一个美国人的责任。所以美国历届的元首跟以色列都保持非常友好的关系。而这个纳坦雅胡呢，他就从拜登这个口中非常亲密的称呼的 BB 就是纳坦雅胡的小名呢，到现在简直变成他最大的噩梦为什么？因为非常的简单，就是纳坦雅胡绝不罢休谁的话都不听完全失控、完全暴冲的结果，他现在光纳坦雅胡跟以色列的行径就可能让拜登落选因为现在拜登跟川普呢，虽然川普好像说在一些摇摆州领先，可是他们其实是互有拉锯的，因为川普的丑闻还是很多。对，可是川普为了拉拜登的选票呢，川普竟然在最近呢，对堕胎议题的这件事情竟然转向了，这是美国的各项民调唯一拜登还明显领先川普的一个议题。好，那如果川普都不反对堕胎的话，那么拜登政府不赶快解决以色列对巴勒斯坦的入侵，不赶快解决他的道德形象、人道危机的话，因为道德形象跟人道危机是民主党的选民的在乎程度远超过共和党的选民。你在这种状态底下，拜登要怎么选呢？所以纳坦雅胡不止他的政治处境很惨，他的暴冲是他现在变成有一点像是那种身上背着炸药的那种恐怖分子让美国非常非常的头痛。对，那美国过去对于他很不喜欢的领导人，他能够做的方法呢，就是叫他的 CIA 跑去暗杀。可是你对一个以色列的领袖，你能够做出这种事吗？你不能啊，你不能。然后你口头给他告诫，你讲了一大堆的废话，他一点都不听的时候，你要怎么办呢？很简单，数字在这里。我觉得美国现在没有别的选择，拜登政府没有别的选择。你如果要玩真的，你立刻停止对以色列输送武器。你原来答应以色列的战机、飞弹什么的，你立刻停止，
只有这样你才能够表态。那只要这件事情没有做，你讲再多的话，没有人会相信你，因为美国内部的民怨，还有全世界觉得美国人疯了的这个心态呢，是不会改变的。好，请教舰长。我们所看到的啊，也就是萨尔6型的这个巡防舰，它其实只有2100吨，那它发射了海上版的叫做 C 洞，其实它就是我们讲的 I 洞，就是铁穹这种飞弹它的一个舰载型啊。那它是从前面这边发射的，我相信有很多人一定会讲，哎呀，我们要买 C 洞，不可能。为什么？因为它最重要的，我们排除外交的可能因素之外，它其实很重要的一部分，它有跟船上的战斗系统跟征收系统连接在一起。那它的这种连接呢，事实上就是最不可能卖我们的最主要的元素啊。而且其实我们从看到这2100吨的萨尔6型的这个巡防舰，我们应该想一想这个问题啊，就是我们台湾当初想要做的轻型巡防舰是不是也应该长成这个样子？它有我们刚刚讲的C 洞啊，它有40枚，也就是这一次拦截了那个无人机，它一共可以拦截40架。那这是一个啊。第二个，它一共呢有32枚的防空飞弹，也就是拦截战机或拦截飞弹，它有32枚。另外，它还有16枚的这一个攻船飞弹，是不是？我们想一想，是不是比我们的轻型巡防舰还来的那个防御的能力更强呢？当然，而且它只有2100吨。我们现在所说的轻型巡防舰已经做到超过3000吨了。不过，它的可以搭载的这些装备跟什么一样？跟沱江、跟塔江。其实也差不了多少。那我们这样想一想，还值得吗？那如果说从以色列的现在它在国际的处境啊，我们必须要这样讲，以色列现在已经是它建国以来任何时候都更接近被世界遗弃。为什么？当初我们想到说，以色列建国以来，大家都支持让以色列建国。可是当初有2国方案，有另外一个巴勒斯坦，到现在都还没建国。而且你这样的屠杀人家的人民，这样算得上是一个神的子民吗？你对不起的，就是你最信仰的上帝。好，来请教严老师。我觉得这一次在这个美国跟以色列这个互动之间哦。我们慢慢，我相信美国人会看清楚一件事情，就是说，以色列所信奉的是犹太教，那美国人大部分信奉的是基督教啊。那犹太人是活在旧约时代，所以他们对当年上帝觉得说应许他们这个地方进去之后要把当地的人杀光，他们还是相信这个样的，所以才会在要进攻到拉法，要再把这个整个这个他们叫南境要扫荡干净。可是从美国这些以基督徒为背景的，觉得说已经新约时代到了，有宽恕，有一些这种比较人性，不是那种以眼还眼以牙还牙的这种情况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最大的矛盾。过去因为大家同情以色列，所以包括特别是基督徒觉得以色列是上帝的选民，所以才会不断的能够希望支持以色列。但是以色列现在等于他自己要把他自己跟基督教的这个世界要划清的话，我觉得他未来对他来讲是非常辛苦的，因为很多人会觉得说，你自己是过去是种族屠杀的受害者，你应该理解就是你想建国，那别的国家别的人民也希望建国，那你的上帝你觉得你的上帝这块地是你的，给你的，可是他们的上帝可能也觉得这块地是他的，那应该要用一种和平理性的方式，透过协商，甚至由大国来出面来处理，而不是以色列现在纳坦雅胡这样子，我们叫做这个片面的单独的来做这样的事情，所以我觉得以色列会逐渐真的是希望他能够改变他的政策。欢迎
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政大国关中心兼任研究员严正声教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前台北市副市长李永平，大家好。前海军舰长吕礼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今天当然大家最聚焦的事情呢，就是昨天很多的媒体都收到了，说要赶快做核酸检测，因为下午的2点45分要去到一个地方来拍摄，大家心照不宣，马习2会要来了，所以现在所有的媒体们也都在等候着这个人民大会堂，在下午的4点钟，马习2会就会登场了。所以现在看起来，这个朱立伦也有对外讲啊，这个会秉持2015年马习会的论调，那当然在中国大陆是叫习马会哦，就是双方的领导人再次的见面。而现在这个时空，这个马英九已经变成了前总统了，但是这一次的这个见面当然还是非常具有意义的。我们来看看这次的见面会选在人民大会堂的什么厅呢？也变成了一个讨论的焦点哦。会是台湾厅吗？因为前几天绿营的人讲说啊，台湾厅就含着这个统战的这个意思啊，就把我们台湾这个纳入中国的一个省哦，所以就绿营的人就在那边跳脚。那我们看看这个亮哥的讲法，有人传说是台湾厅哦，他说台湾厅有一点尴尬，因为马英九总要讲1.92构思的内涵是什么啊，不然回台湾要怎么交代？绿营也一定会大做文章哦，所以有人讲说，说不定不是台湾厅，可能会选在福建厅，因为习近平习惯在福建厅这边接待台湾的客人哦，包含像是这个连战啊、吴伯雄啊、朱立伦、洪秀柱这些人访问北京的时候，都是在福建厅这边跟习近平进行会晤的。那会不会也在福建厅举行，还是会改在台湾厅呢？这其实现在也变成了一个关注点哦。那马习2会当然绿营这是坐不住的哦，绿营立刻要跳出来讲说，这个时间点是中共刻意安排的呀。在他们看来他们讲说这是中国大陆针对美国而来。当台湾跟民主国家同一阵线的时候，马英九却去跟中国同一阵线，给外界这样的解读，真的好吗？那庄瑞雄讲完，洪胜汉也说，很显然习近平就是明明白白把马英九当成一个样板棋子来对抗国际民主联盟，连一点点尊重、一点点遮掩都懒啊。王定宇也说啊，马英九甘于扮演中共的棋子此次呢听任中共安排访问，为了要见上习近平，不惜自己打脸、自己揣测瞎编。那大家观察到，通常会出来喊的都是这几个人，有没有？都是绿营的这几个抗中保台，然后实际上可能做的事情不见得很多，但是这抗中旗帜很鲜明，他们当然在这个他们的政坛上面就靠抗中一张牌就可以赚取他们的选票嘛，所以通常都是这些人都是跳在前头来讲。那庄瑞雄最近也是传出有可能会入阁，是不是也要赶快积极出来说一番话呢？那事实上是像他们这样子讲吗？我们知道这2天也有看到中国大陆都在这个微博上面有一个热搜的词条，就叫做龙年龙月龙日，是哪一天呢？其实就是今天，是不是选在今天呢？我们同样都是龙的传人，然后这样子马习2会这样更别具意义，所以是不是人家的考量点是很深远的，然后这个民进党的人考量点都只是我赶快出来赚选票，这个高下立判嘛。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这个记者的这个场外的一些观察，他们说这次看到马英九登陆，不卑不亢的陈述中华民国的史观。其实在此行他到访了孙中山先生的故居、黄花岗72烈士之墓，还有黄埔军校的旧址。马英九也是多次情绪激动表达对于抛头颅洒热血革命精神的敬畏跟推崇。那从年代上面来看他说黄花岗烈士之墓呢，其实没有中共的党员。那马的论述就是集中在113年前，国父孙中山先生领导同盟会在黄花岗起义才有后来推翻清朝这个政府满清政府，那创建民国，结束了几千年君主专制的一些这个辛亥革命。这个说法强调的就是中华民国的由来。那再来看到苏立文也提到了，他说因为现在台湾也变成了一个南海焦点嘛，就是在这个印太战略第一岛链当中，我们扮演这样的一个重要的角色。苏立文讲说，我们的方法主旨就是要确保台湾有事这件事情永远不会发生，在整个印太寻求与日本寻求的是一致的，在台湾的问题上面要采取一切的可能措施来保护
台海两岸的和平跟稳定，也就是说不要发生战争啦。那现在目前这个美国、英国的外长在华府会谈他们也是重申要确保台海的和平稳定。布林肯提到了，现在要确保台湾海峡以及南海、朝鲜半岛的和平稳定当中国大陆采取不公平贸易行为的时候，而非市场手段的时候呢，他们一定会起身来对抗。那美国的印太司令这个阿基里诺，他讲说，这个现在在南海这边，中国大陆针对菲律宾这个南海这边的行动特别是第2汤马斯浅滩就是中国大陆称仁爱滩的这个行动，他说这是非法的、危险的，而且会破坏地区的稳定美国之音甚至还提到说，北京在南海跟多国的领土主权的争议，与马尼拉在这个南海争议的海域对峙摩擦也有越来越烈之势啊。那杜特地呢？跟中国大陆难道真的有秘密协议吗？我们看到今天新头壳绿媒的一个报道，他讲说杜特地揭露了这个菲律宾跟中国大陆之间关于仁爱礁有一项协定，就是准许向搁浅在仁爱礁的船只运送食物跟水，但不允许运送建筑材料。这个宣示引起了这个菲律宾国防部长的担忧，然后他就说，叫大家不要讨论这件事情。其实这个也不算新闻，这之前我们大家都有听过有这样子的协议但是菲律宾是不是觉得说，现在他们想要翻盘，不要认这件事情，所以叫大家不要讨论呢？那菲国现在积极在拉拢这个3个国家一起来这个南海演习。中国大陆的专家就讲说，你是狐假虎威你拉着这个美国、拉着日本，甚至澳洲一起在这边南海进行演习，那感觉上面不是找到靠山，反而是搬石头砸自己脚那另外看看这个环球网提到的4国南海的军演。中国大陆怎么看呢？美日澳菲在7号的时候举行联合的海上演习，也对外来展现强化南海地区的军事合作意图。那也为着即将到来，其实就是马上岸田要访问美国嘛。美日菲3国的这个领袖峰会，是不是为了造势预热，所以才需要先演习一番呢？这个首先我们来请教一下永明姐，怎么看这一次这个马习2会？下午4点钟，现在大家都屏息以待。对，这个马习2会这事前可以说这个消息保密到家了大家猜来猜去，其实昨天呢一度很安静，几乎没有讨论，甚至大家都在心里预想说，是不是要做出可能不会的这种心理准备，可是又觉得说可能吗？如果真的没有会，那马英九干嘛一定要去北京呢？所以就在相当这个反反复复思索的过程中呢，突然嘣又横空出世，就好像马英九突然宣布说，他要2访大陆了这样子的突兀的情况下呢，就立刻发生在今天。那我觉得民进党有很多奇特的揣测我为什么特别说奇特呢？因为它逻辑上是不成立的。他们认为说，本来说是8号，结果改到今天4月10号，目的好像说是冲着美日峰会就是美国总统拜登跟这个岸田文雄首相要见面的事情，可是不合理因为美国跟这个中国大陆台湾这边的时差是有12个小时的时差，那你到底要怎么样算？是10号还是11号？你的从新闻角度什么角度都不合理。那什么最合理呢？就是今天这个日子是龙年龙月龙日，很吉祥的日子那当然，这个吉祥在整个中华文化的传统呢，特别是如果有信奉佛教拜观世音菩萨的，今天是一个你拜什么呢？在民俗上都认为说会灵验的日子。那再怎么说，从象征意义上，对中华民族马英九一再的强调的炎黄子孙来讲，龙是一个多么重要的吉祥的象征我觉得如果从外传的8号到真的是中途有一个思考到今天10号，我觉得这个龙年龙月龙日的考虑应该是大过很多的部分。那这个做法其实我认为是很善意的呼应这次马英九的文化认同的一个诉求。因为马英九这次他第一个在政治的领域里面呢，他
9·2共识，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但是9·2共识里面，他有没有像绿营一再恐吓的，扣红帽子的说他有可能要让步呢？并没有，因为很简单，他用一个这个虽然不是很直接的方式，可是他一再的表达呢，就是今天我们标题里面也有讲的中华民国的史观。因为对中国大陆来说呢，孙中山不算是他们的国父，可是对台湾来说，中华民国来说，我们才会称国父孙中山。那这一点呢，马英九在去国父的故居，还有去这个黄花岗72烈士的时候，他都一再的讲国父孙中山。那这个很明显的，你的国父他建的是什么国？就是中华民国嘛。那他这一点，就算你在文化深度认同这个炎黄子孙历史的渊源，他自己的马氏祖宗马元牧等等，你都认为我们同文同种。可是你在9·2共识背后，台湾要讲的一中各表的这个内涵，马英九还是相当明确的阐释了啊。而在这里面，他又同时呼应了所谓两岸一家亲的一个大陆也普遍能接受的诉求。因为两岸一家亲是一种观念，是一个态度，可是马英九深化了两岸一家亲，从继那个黄帝陵开始，就直接明白的宣示说，两岸同属中华民族的血脉我们来自同一个祖先，我们来自同样的血缘，我们承袭同样的文化传统，所以两岸共同追求和平呢，是我们民族的要务，不需要其他的人来干涉。所以在这种状况下，我不认为会有矮化的问题。至于说什么听的问题呢，我相信9年前马习一会的时候习近平的时候就是领导人了，那马英九还是总统的时刻，都愿意在困难重重相对对等的情况下，习近平都愿意拍板接受很多这个马英九方的要求，他断没有在这一次刻意去矮化马英九的道理。好，来请教严老师。我觉得第一个，福建厅跟台湾厅，我不晓得差别在哪里。当然惯例就是福建厅嘛。那如果台湾厅当然穿小鞋，但这福建厅难道不会说，台湾变成了福建的传统清朝时代的一部分了吗？我觉得这个也是就是你可以各自解读了。要说话，真的是什么话都可以说那我自己就说，我们就学术的访问团在大陆去访问的时候，也是在福建厅跟当时的这个国台办的人见面。那我想这个福建厅是很自然，所以上一次在新加坡，这次在北京，那我觉得身份不一样了所以福建厅我觉得没什么矮化不矮化的问题。对方是国家元首，我们是前任就是说其实讲起来已经不是很对等就是这个一个是卸任的，一个是现任的，但是规格大概会，我觉得如果是以同样的规格，那就已经是非常礼遇了。对我觉得这一点，我想我们要先认识到。第二个就是说，如果今天在这个马英九在大陆上面他所谈的东西虽然不见得被中央电视台报道，但是他讲的话从来没有被大陆给封杀掉他讲很多东西，包括刚才永平讲的民国的东西，他都可以自由自在讲。我们的记者也做了很多的画面，包括提到来自这个好像文山区来自台湾高雄，这些我觉得都可以讲。中华民国都可以讲的话，其实你民进党在这个上面在做文章是很没有意义的。然后又同样，我还是会讲一个，就是说今天如果民进党认为说在这个时间点好像跟美国这个我们这边是搞民主，他怎么去跟威权的人碰面？那叶伦也在跟威权的人碰面这美国的，他接下来还一排人，还有一排人所以我觉得你没事不要乱讲话好吗？因为一讲话的时候，你就是打翻了一盘人，然后你是不是也要去谴责美国这些包括下面布林肯也要去了你难道就是要把
全世界就是说都变成只要不民主国家都是跟北韩一样，最好不要大家都要把它孤立了，完全不能见面吗？我觉得这一点，那我们自己，对不起我们自己有邦交国，那个领导人也不是很。民主的，那我们见面会不会也说，我们在搞民主，为什么那要不要批判一下自己，说为什么我们还跟威权的领导人见面？所以我觉得这一个，你台湾已经邦交国不多，台湾已经外交受到很多困境，不要没事跟着美国乱划分这些东西，划分没有意义，因为对我们自己实际上面真的是没有好处啊。好，请教舰长。我们看也就是日前这个美国、日本、澳洲以及菲律宾所进行的操演那他们的操演的海域到底是在哪里？他们操演的海域在巴拉望岛的西侧，然后他们要一直往北走，然后走到吕宋岛这边，然后但是实际上以我们录影的此刻来讲，已经结束了那他们主要的针对的对象是什么？除了刚刚讲到的仁爱礁之外，另外也就是最近很热门的一个后藤礁的这个部分。仁爱礁跟后藤礁其实它的距离非常近那我们来看也就是说，这个是美国的国防部他所提出的一个联合声明他在这个联合声明里面呢，他讲到了几件事他也就是说，美菲的这个区域是在菲律宾的专属经济海域那其实呢，我们现在讲专属经济海域而且如果我们看菲律宾他的讲法，他的说法也就是在巴拉望岛的，就是说后藤礁的部分，在巴拉望岛的以西128海里的部分，位于这个菲律宾的专属经济区里面他所要强调的，也就是菲律宾在南海的专属经济区的这个伸缩不过我们想一想也就是1982年所通过的国际海洋法，事实上它没有办法处理我们现在所讲到的南海问题那南海问题，如果说大家要翻历史的话，事实上17世纪我们就可以看到明朝的不是郑成功是郑和下西洋的时候，他就有相关的海图，是不是就证明了当时我们中国对于南海的一个经营呢？那只是因为当时在8年抗战之后，然后又经过了国共内战，没有办法继续的好好的经营这个南海，所以才导致今天的这成果。但是我们讲到这个军演，这是我们可以看到从菲律宾到澳大利亚到日本，然后到美国的军舰那个排成我们海军叫做单纵队我们看到这样子感觉雄壮威武事实上是吗？我们来看看他们派出来的是什么样的船他派出来的就是我们台湾很多网友很嫌恶的独立级的滨海战斗舰。那这个日本所派出来的事实上是最大的一艘6200吨那我们再来看菲律宾派的，他当然派的也是类似神盾舰3600吨，但是菲律宾说派了2艘，一艘呢是这个只有2600吨，但是它才下水没几年，很新的一艘船，是韩国帮忙打造的。这个就是演习吗？这个根本不是演习，这只是大家在海上逛逛。我们怎么说？我拿出一张对照表，我们看到2023年，那也就是去年6月9号，美日法国、加拿大，这个在哪里？这在菲律宾海的操演，这才叫做演习。他们那4艘根本只是巡弋而已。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黄忠忙回来。